OK 吗？我上去咯。好，你先上去。小心啊，小心！咻！对，右转哦，应该吧，没关系啊，反正我就照他走就好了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出发。完全没有完。笑死！它是跟左转，再左转嘛？对啊，左转，左转再左转，左转再左转。左转再左转。对对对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从我姐跟姐夫家出发了，那等一下去后龙的好望角，然后再去通宵的落日大道，好回家，耶！哇，风也太大了吧！我等一下，哇！我等一下走61，风一定更大。哇！天哪！哇哦！哇哦！风也太大了吧！哇！啊，我好吵，可是这个风真的有点太强了。哇！哇！风好大！哇！这个侧风。我趴下去看阻力可不可以少一点。我现在是骑防晒的姿势，有点好笑。耶，环岛1号线！哇！我趴超低耶！哇，他们超强！他们骑单车有够强，厉害！哇！其实我不用降档哎，那个风自动帮我停住，风太大了啦。我差点被波浪，我差点刚才我差点被波浪咖啡攻击耶！我也看得太清楚，荒谬！波浪咖啡铁罐超硬耶，为什么？OK， 我现在接台6线，看可不可以绕开刚刚管制的地方。小薇，
哇，到了，终于，好美啊，这里。哇，停这个方向，比较不会倒车。哇，好，我直接来好望角看夕阳好了，就不去通宵的落日大道了。好漂亮哦！哇，好美哦！好蓬松哦，真可爱。在比较远的地方可以看到离岸风电，是台湾首座的离岸风场——福摩萨湾。Go go！ 哇，风好大！环岛1号线。哇，新埔到了。这边左转上去就是通宵的落日大道。就如果夕阳的时候，或是好天气的时候，从上面的那个展望台这样由上往下看，可以看到海，很漂亮。如果用长镜头拍的话，会超美。这边是新埔，我很喜欢这个地方，它景色很美，因为它靠海边。然后这边有一个新埔车站，也是那个台铁的那个木造车站，就跟那个日南一样，好像总共5个吧，好像还有谭文吗？还有哪里我有点忘记了。右边是右边是秋茂园，里面的造景很特别，很有趣。触 V， 我在骑山路的时候，就是有很多陡坡和斜坡，然后靠近海边的时候，就海风很强。那就是之前没有换短避震的状况下，我都是踮脚尖，所以很容易被吹倒，就可能很容易原地倒车这样。那换了短避震之后，我就可以脚踏实地，就真的安全非常多。基本上还是非常的满意。真是短足救星！啊，我的屁屁，我的屁屁！
哎，等一下，还没，你先关起来。嗯。先关起来，先关起来。嘿。哼。哇。挑战成功。哇。你好，刚才有去停要充电。哦，对啊，好好笑。等一下啊，我先拍一下我的里程数。我看一下哦。我拍我骑几公里，等我一下。我出发的里程数是6858，那现在是8035，总共骑了1177公里，耶！8035减6858，1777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。